就知道你们会看。大妞们，开饭喽！哥，给你个机会，再来一遍。谁都敢欺负我。中年美妞们，选啥吃？我和妹子都不饿，就这小子吧。哎呀，你这样。老杨这套路也太一般了。啊，真香！占小便宜吃大亏，这可是你教我的。来来来，哎，你们先吃点，我一会儿啊吃点青菜就行。对了啊，比如这个，咱们都分一下啊。嗯，都吃点。哥，啥情况？哎呀，人逢喜事精神爽。啥喜事？一会儿你就知道了。切，神秘。宗老杨这倒霉蛋，能遇见什么细思？咋每天都有新鲜玩意儿？不能是隔壁大哥给的吧？今天表现的这么好，过几天让女儿给老杨个礼物，见面们是送他个啥好？吃的也太慢了。再吃个吐司等等他。啊，真香。老杨这不吃饭是啥情况？难道是怕我们笑话他啃青菜？这就吃饱了，咋感觉有点不对劲？我也吃一个。我就说没那么简单。这个呀，奶香味挺浓，你们吃饱了吗？饱了饱了。看好啊，别想吃。有人。哎呦，哎呦，我说想吃点青菜。哎呦，哎，媳妇儿，快来点河南淄博的快餐烧烤。谢谢妈。哎呀，我的。啊？妈。你现在咋越来越套路了呀？儿媳妇，下去。哦，我明白了嘛，我明白了啊。儿子，我先去了啊。我看看。哎呦，还真有，还好我机灵。走俩单还让你吃了。哎，这都是妈给我的，你吃干嘛？那还是我亲妈呢。那你的瓜皮子。哎，对了，我还有更好的。那俩都不够我一顿造的，幸亏我偷偷拿了这么多。我说女儿怎么找不到了，原来都是你搞的鬼。俩人忽悠我这么久了，还以为我会上当，真是看不起我家里蹲的实力。婆婆总不至于给我个瓜皮吧，咱先等老杨吃完再研究。哦，还以为媳妇要抢呢，就剩这么些了，我得多吃点。吃的这么小，看的我都饿了。面给我吃点，一会儿这瓜也给你分点。哼，你慢慢啃吧，我又不傻。我就不信里面有吃的，你就等着饿肚子吧。嗯嗯，我这个你也别吃，给我都不稀罕，这玩意儿谁爱吃啊？这回咋这么聪明，咋哄都不听了。妈妈，奶奶吃我藏了。这个是不是你的最爱宝贝？是的。那妈妈给你包啊。嗯，好嘞。他俩这是要给我吃完的节奏，还是赶紧收起来了。哼，爸爸，妈妈还给我买的。哎呀，宝贝，咱们是一家人，知道吧？没事，宝贝，妈妈这儿还有啊。整天藏那么多，我还以为家里都没了呢。要不藏点还有我们的吗？看看咱妈给我做的啥好吃的。哎呀，我刚才都看过了，里面啥都没有。这不应该啊，婆婆不可能整我吧。在这儿呢。哎呦，埋的呀。老公挨头看，咱就故意让他看。老杨，开饭了。
今天给老杨做啥好吃的了？特色烧烤之羊串儿。平时还选，今天是咋直接剧透了呀？快烫！烫！哎，我今天我就吃这个了啊！给我的。哎，不用选了。嗯，真不用。特别确定，肯定不选。一把的空签子，还跟我说是烤串，你俩串的是空气吧？都是我了，别想吃了。又皮样了吧？你这样，我和妹子吃啥？哎，山西淄博大烧烤呀！看他现在这么得瑟，真想给他亮瞎。见浩迪就呛，还说我们不和他分。姐妹们说有啥事老杨不敢呛的。你又吃不完，哎，老子吃不完也不给你，让你老欺负我。头发整的跟个扫帚似的，他是不是想让我用他扫地？哟，这还有呢。好好铲铲媳妇儿。嗯，行。我就不信媳妇儿不生气。外甥自己偷偷挣着吃，可不能再让老杨看见了。还顶好久。这方法不错吧？不管咋说，这回吃饱了，不像媳妇儿只能饿着肚子。聪明的老杨还是这么天真，继续假装，等下浩浩给他上一课。吃完赶紧去玩，真怕媳妇饿极了打我。哎，干嘛？还吃呢？不玩了。哎呀，可以呀、啊，你顺便也可以看看我和妹子吃啊。哎呀，来，噔噔噔噔。如果不是亲眼所见，我是万万不敢相信。这静心也太坏了。哎，敢藏呢？我今天让你骨头都吃不上。幸亏我提前看了一眼，要不然就让他得逞了。这大鸭腿确实比鸡蛋好吃。就知道老杨不胜心，咱特意留了一手。老杨开饭了。来吧来吧。哎呦，媳妇儿，今天还给老杨做啥好吃的了？该吃饭了。哟，还俩大橙子呢。你不舍我也不舍，来看看大家怎么舍。他吃饼我就得少吃，那得让他少吃点。媳妇儿，这么大的橙子都给你吃，这你就别吃了，吃了容易成肥肥啊！就你瘦，闺女马上过来了，你给他留点啊！这倒是很啰嗦。妈妈，我看到这个了，我也想吃。好嘞，妈妈一到啊！这不是被我偷吃完了吗？谢谢妈妈。宝贝、嗯、要不要配点这个？要，妈妈，谢谢妈咪。不客气，女儿都比老杨懂礼貌。等不及想吃了，早晚还是让我吃完。自己要的病咋不吃了？哎呦我的妈，听你的。宝贝，让爸爸尝尝你的坏没坏吧。这个没坏，这个我可喜欢吃
要么不尝尝咋会知道呢？哎，咱爸来电话的。哎，娘，哎，我接还是不接呀？算了，放下来了啊。这一惊一乍的给我吓够呛。这请猜差点让他吃出靠牙的家死。等下看到我留的这一手，嘴不定馋成撒秧。这坚果呀太香了，太好吃了。我跟你们说了打游戏去。哎，别走啊，你不要吃俩橙子吧。哎，来，宝贝，哎呀，看着我们俩吃吃吃吃橙子。哎呦，一会儿不是亲眼的话呀，妈妈不敢相信了。